观众朋友大家好，非常收看今晡日夫妻类嘅节目。今晡日老大家咧小解嘛解咧，老七有关系，爱饲到佢係藝術品，過對你嘅身份地圖吼，你直接會用到，過大家可能對佢係按了解呀，冇想到佢有可能係藝術品哦。嘅家咧分享你今解裏邊係嘛啥咧？是係老七都有關係嘅藝術家，係你嘅總禮儀欣賞分享。大家好，我是張麗如，今天很高興來到這裡跟大家分享漆工藝。漆工藝的分享哈，聽到一個繞牆嘅，你講佢咪係藝術家，唔過佢係欣賞嘅，就你講學徒然後學人然後學生然後係嘛啥嘅漆鳳英欣賞分享。大家好，我係漆鳳英，鳳英姐，今日同歡喜嚟到大家聊呀漆的事情。分享欣賞哈，哇，這個組合很特別哈，一般來講很少看到這樣的組合哈。我要先好好講一下，這個是老師，漆工藝的老師，你是宜蘭人對嗎？對。不過你現在是常住在美麗，就是一個算是在那邊駐地的一個藝術家。對，做這樣講哈。好，所以呢，這個呢，哇，這個道地嘅客家人，美麗人，我出生到台北。太多年來，唔講亞哈，就讓你搬轉了美麗。美麗哈，那時候你看真的是美麗人啊，跟老師一起學漆器，同埋哈，哇，欣賞不厲害哈。今日來到客家電視台，你在美麗按多年呢，有沒有發現就是在美麗家會談到客家話，常常聽到客家話。對，雖然聽不太懂，但是常聽到客家話。對，不過。應該也有簡單的幾個，比如說你會聽到他們說什麼吃飽嗎？會不會吃飽沒？有聽過嗎？會有哈，太嘎後啊什麼，像老師剛剛就有講，都有聽過哈。芳英姐，你下次啊去上課的時候啊，對，每次去上一句，對。教學相長，教學相長。對，你一上課嘅時間有冇同欣賞上課嘅時間說，老師不是會教你漆工藝嗎？說老師，那我教你一句，他趕快就會。我相信老師還是會願意學的啦。會，所以可以教我什麼漆的這個技法怎麼講，這樣啊，增加的廣度。是學生在苗栗的話，學生應該也很多黑客家人，錯嗎？對，其實是有。全省英文都出來了呀，全省的人都有啦。青島給你。共同鴉片呢，今日同台搞的是給一個，就是我們現場先看到，這都是看起來很漂亮，這就是漆器，油漆的漆器。我們簡單同大家分享一下，因為講到漆，我們就覺得油漆，可是其實不一樣。對，老師，你簡單幫我們分享一下，漆是什麼？它有生漆，有熟漆。我們用的漆是從漆樹上面採割下來，所以其實它是樹的汁液，所以它跟我們現在用的那種化學油漆完全不一樣，它是一種純天然的存在。對，那它其實最早，你說我們如果回溯一些歷史的話，你會發現，比如在新石器時代，甚至更久以前，就已經有留下來使用我們的祖先使用漆器的痕跡，包括像有一把弓，或者是有個陶碗的外面也有在上紅色的漆器。那這時候我們就可以聊到就是漆的特性，比如說漆這個材料，它在接觸到空氣的時候，它會因為跟空氣還有水結合，它的漆膜會氧化、硬化。那它除了顏色會變深之外，它的膜在乾燥後可以達到一個防水、耐熱、抗酸鹼的功能。那當然最先開始一定是在，比如我們要保護我們的胎體，能夠讓我們的器皿在使用的時間可以拉長。那慢慢的就大家不滿足於使用這件事情，希望說，它除了能用，它還要美。那接下來很多的演化的工藝的技術就會開始慢慢的累加在上頭。真有意思呢，因為應該有看過個紀錄片，它就是專門練漆的。對，你就看到樹一顆一顆的，然後割。我現在講可能不一定很精準，因為這是很精準的用法，它就是割漆。對，謝，對，它就是割，然後要去，你知道去等待那個汁液流下來，然後經過很繁複的這個工序，然後變成真正的漆，然後但漆你要變成一個漆的這個用品，然後一層一層過程當然很繁雜，我就覺得哇哦，其實是一個很複雜的一個工序哎哈。那我現在觀眾朋友只會覺得說哇，所以你們到底在講什麼呢？芳英姐或這邊有沒有？我們先簡單跟大家講，我們日常生活中我們現在很容易接觸到的漆器有哪些？
在台湾其实真的比较少了，其实还是以日本的漆器在生活中应用还是大宗，因为这跟他们一直自古以来的生活习惯还是比较有关系。当然你说像芳英姐他们家早期也有在种漆树，包括采摘啊这些贩售都有在使用。就是我6岁，这是我唯一一次一摆去听阿放面去看工人割切。割切。嘿。迄个爱唔是讲也出起眼，只讲去起眼，去到几大月，阿爸咪就很堂姐的人啊，听拿包起来，身体包起来，用衫裤包的呢，讲冇冰熬到，转来后爱冇用的，阿爸咪鬼面的同种，那他有包起来冇？佢冇包，就带装一个个嚟补的进去，所以南面旅游老师讲，安尼看起来，台湾的。没得切，唔会查，7分够，有够难啊！原来是这样子，所以因为在这个节目录制之前有糖心上供，比如说像有时候过年那个糖果盒，那个也算漆器，错吗？对，有没有台家狗应该种通的糖果盒，然后要么就是快耶，黑某就是当碗也蛮常见的，对不对？喜上黑妹，芳英姐是不是有讲到以前？就是阿婆给石头一个胎鸣虫，胎鸣虫，我人家就去精神的精神的托盘，因为靠开以前人呢给托盘那抽，去拜拜给拜亚给时间有没有给托盘，然后装那个各位给姜强，姜强，灯呢，所以很多嘛，很多啊，所以它真的应用在生活中是很多的，只是大家可能。有时候我们没有在这方面特别，比如学校有教，或者是有时候长辈可能就是他买了，但你说他真的很了解吗？可能也还没有到那个程度，所以就没有办法跟小孩子好好的解说这些东西这样。因为其实很惊讶，因为喜常跟比如椅子，可是以前你坐在那个店内有没有，你不会觉得说这个是漆器。你看到糖果盒，你只说糖果盒啊，传统，你没想过也是漆器。就会按用给干工，对，所以亚同台嘎工，我们今天就在这里跟所有的朋友讲，其实我们在沟一从农业社会到现在，其实一直都有在生活上面用到漆器按用给东西，说到这个，其实很多国家都有漆器的这些历史，对不对？对。那它还是以就是东亚这边为主，那它有可能是因为西方国家可能气候或者是土壤不适合，他们种不起来这种漆树的品种，所以目前比较多还是以像日本、中国、越南、台湾。那如果说回归到种漆树、采漆这个点，其实台湾早期就像刚才芳英姐说到的，台湾在日治时代以后，其实可能因为产量，因为我们找不到销售的出货端市场是没有市场，所以就变成说，台湾已经没有在自己采漆，甚至是卖漆。那我们现在主要还是跟可能中国大陆，甚至是跟日本进口漆的材料啊，或者是像一些其他这种贝壳啊这一种东西来做我们的创作。所以其实，这个老师刚刚说东南亚啊，记得20年前，不好意思，已经很久了哈。那时候20年前，去到越南该地方胡志明市，你再有一条街，哇，他们真的有非常多漆器的作品，那些艺术品可以买。那时候我还在想说，这真的可以用吗？因为你还是会担心。但经常，所以说其实你如果是真的很认真，然后你是很正规的就是这个工序去做，其实那些东西都是很安全的。对，那像刚才芳英姐有提到说，漆里面有个成分会让人家过敏，对，就我们说7分嘛，但是这个7分其实是我们判断这个漆的活性好不好的一个标准。它会让你过敏，那其实在我们做漆的人眼中，我就会觉得这是一件令人开心的事情，代表它7分的活性很好。那比如说，你漆干了之后，它的膜的硬度是很够的，这是它的成色是非常漂亮的。好，硬度够，成色漂亮。你看，这就是老师有吗？硬度够，颜色美。那对我们来说，就会觉得过敏就过敏吧，没关系，因为过敏会好。你常说过敏，它可能就是会发，比如你会痒、会红肿，但它就是一个过程。对，过了，我们就说那应该是这种天然的焕肤啦。它过了就好。这个不错哦，取代一下果酸，慢慢的会免疫。我觉得最关键的事情，它是来自于天然的树。对，你经过一个对的工序之后，其实它用的就是它会变成一个很安全的器具，对不对？就像亚哈蝶，这个比喻可能没有很好，但就像家里会擦油漆，其实
才要稍微小心一所点。以甲醛它就是一个无形的伤害，化学对，跟你说漆它最严重，它就是让你过敏了，是，然后挥发完就没事了，挥发完就没事了。周围人脏有问题，用的人没问题，清完全，因为家已经糟蹋了没？嘿，好哇。这个你看，给不易真的说起来，大家心里好有感觉，对不对？在刚刚说这么多个国家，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日本的老师，对不对？对，算是，我觉得我们可不可以说是鼻祖？这样讲哦，就是感谢日本日治时代那时候，日本人想要在台湾，就是我们说推广也好，甚至可能说，台湾的很多的木材是非常丰富的资源。那当然你说木材这种东西，你这样整段运回去日本，他们也要再加工。那所以有一些初步的作业能够在台湾进行。所以那时候山中公先生他在台中设立了，就这个漆研所里面就是设立了2科，一个就是漆工科，一个就是木工科。那像我们以前曾经有去日本的一些学校参访过，就会发现日本的产业为什么能够成为一条龙的形式，是因为今天你做车床，我们说，那个有个专有的名称叫。车床的那个工艺叫什么？我突然有点不太记得了。是露炉吗？不是，突然忘记。你看我完全没有办法帮助大家，因为我完全不知道。你懂了。好，反正回归回来就是，他们从木工，就你虽然说你之后可能你离开这个学校之后，你是做木工这一行，可是因为你在学校里面，你从车床到后面的涂装，甚至你还要接触一点装饰技法，就变成说你自己，其实你很清楚知道后面会发生什么事，跟你的成品完成之后长什么样，你是有接触过的，所以这时候变成说你在我们说的胎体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的状态保留到说，比如说我们可能之后还要上漆上30层，假设我们要上30层，那今天你要怎么样？你的胎体你要车多薄？你后面你交给下一个人，他在做装饰技法的时候，他的陈述做上去之后，最后那个作品完成之后，它是一个完美的状态，它不能说最后一个碗。然后涂装技法做完之后，它变成一个波，就是你用起来就比如不美或者是不好用，那你就会不喜欢用它。是，李如老师跟我意思是讲啊，因迄讲13年从头到尾，你就做样，譬如讲我上一道层的漆，我都给胎体挪家哈，我就撞到一泡的，一道层我就。一盆的，就会大家改脱你都底，所以讲唔箍牙，挨箍牙哈，唔做牙，挨做牙，他就冇用，可以用这也是为什么几条第一步，因为一条龙基本上都被什么都会，所以就变成一个作品就轻厚很容易。你知道前面人在做什么，你知道后面人在做什么，那大家就是0点几0点几，最后就是一个1，就是一个完美的状态。台湾可能就手压的。OK， 我讲唐原来整个后门动庆呢，哈，还有嘛个后门，让大家都分享，大家再聊哈，你等下怎么讲？东方艺术的绕墙到7公益嘅艺术家信上，两改信上来到理解节目地图哈，这个冯毅真的亲翻译哇，这个苗栗竟然有7元，你谁一个时间？我觉得那个故事听起来好有亲有发明，而且觉得很有趣。我们都不知道台湾以前可以按永影哈，真给赢，所以哇太多宝贝了哈，这也是为什么欣赏宜兰，你看像。在苗栗进驻，就是被你们吸引过去的。做得很够啊，要做的。对啦，我觉得当然就是找到一个觉得自己喜欢或适合的地方，就在那里进驻了。好，我们收一团节目有公道哇，这个一条龙有没有共同日本？我完全理解欣赏的意思，就是说我这个地方，如果我后面的技术我知道。那就会留一定的空间给后面人去使用，最后它就会是一个完美的作品。好，我们讲我就做我的，我不管你们后面怎么样，好就会按有个意思。不过更多呀，其实整个漆器的工序是很麻烦的。欣赏，你刚刚说到一个关键字，30遍。
而且我们说的30遍，有时候可能还只是前面的打底的流程，还没有到这些所谓的装饰技法。对，那永清朋友，各位唐姆是什么东西30遍是什么意思呢？对，如果白话文是什么意思？对，包括像我们在选用胎体的时候，因为其实漆是从漆树上割下来的嘛，所以其实跟漆这个材料它密合度最好的就是木头。那当然其他像比如说竹子也可以啦，然后可能皮革也可以，但这种是属于比较特殊的其他的用法，复合媒材。那如果回归到木头的本身的话，有时候我们的木头的胎体可能它本身不是那么的坚固，那胎体不坚固的状况之下，你后面做再漂亮的装饰技法，它可能能够会破，对，使用的时间也不够长。那为了避免发生这个状况，这时候我们就会用到生漆。比如我们胎体经过初步的打磨，让它表面粗糙一点。那我们涂上生漆之后，生漆它就会渗进你的胎体里头。那你等上1天2天的时间，等它完全都干了之后，你的胎体就会变硬。变得比较坚固，然后它会有一个初步的防水的功能。因为说木头你车的那么薄，它万一碰水，像台湾又比较湿嘛，那是你的木头就会比较容易烂掉。那它其实生漆的第一道工序就避免了你的木头烂掉的问题。那当然，你今天你的胎体固定下来之后，我们后面可能就会根据我们要做出什么样的商品或是艺术品，那我们会经历，比如说你需不需要包布，需不需要批灰，那批灰，比如说批灰又分成全都专用名词，粗灰啊、中灰啊、细灰啊，然后你需不需要上，你要上几道面漆，你要呈现出什么样的效果？那包括像这些林林总总，可能就是前面我们说大概20-30道都在所谓的打底的流程，都还没有进入装饰技法的部分，这样。古时候芳英姐，其实人家知道你去学习嘅唔係漆工艺，你去学习嘅係耐心嘛？对，对嘛？对，呀哈，有切的有糯提去，你要被平，又在有的位有安尼磨平啊，又再切上去，就慢慢的都切好要平，平的让基初步的。咁呢好哦，那面就开始这样从真正的切安尼紧紧的安尼切，做技法安尼。紧紧的切一般来讲会几多边？佢安尼有装有咁安尼吼，嘛可能两20人边也会哦，看也去有夹按做平哦，迄无按容易平的法吼，有用做定下去30-40遍做。古时现场就讲诶。次数多到怀疑人生，有吗？有糯有切，其中一糯，其中一怀疑人生。然后每次按用嘅每一道，你要电到1页，还冇要电到6页。古时候你看老先生刚才讲胎体嘅时间，就是你光那个原本可能要30次，真的要上那种看起来我们这种。老百姓看到样讲嘅东西，可能就会30遍，哇，真的是50-60遍呢！你就是这样等。迄顺利哦，顺利哦，顺利填起个色皮啊，都无好加吼，就安尼细个安尼纹路个吼，刮脱重做。我觉得真年轻贴片呢，因为泰卡信看啊，我们一都看到个漆树，然后你割漆，你拿到的是天然的漆，你够压先从看到只带来这个简单的艺术品听，你看颜色就不一样。所以老师这个颜色怎么可以有这么多丰富的编发呢？就是我们回到比如说从漆树上面采下的生漆，它其实是乳白色的。对。那今天我们要怎么样在这种乳白色的材料里面让它变成这么多丰富的颜色？那首先我们就要做一道工序，就是我们要先去精炼这个生漆。生漆的水分含量很高。可是它在一个一定的温湿度的状况之下，你不断的搅拌，让它的温湿，让它里面的水汽稳定的消散之后，它就会从乳白色变成咖啡色，像琥珀一样的颜色。那就是我们说的透漆。那这个时候它就会从生漆，我们就把它归类在熟漆了。它精炼过后就是一个熟漆的状态。那我们在咖啡色的透漆的状态之下，我们再去加不同颜色的矿物色粉去调，你就可以调出很多你想要的颜色。很劲吼，那芳英姐你最喜欢哪个色？我基本上我含咧从小嘅印象太绵长诶，家具嘅个很深、梳妆台很深的那个，佢讲嘅透漆安尼，那个颜色，就安尼个淡色安尼。芳英姐说还是喜欢那种传统那种记忆中的哈。伊特别老人家讲诶，印标印缝。
抽，好，糖吃的哈。真给以前真给都哇，这个越放越有价值，越红。哎，真的哦，你大家用眼吼，跟天窗有青头欣赏带来的这些一片一片的，你看上面的纹路又抹空用，这也就是像老师说的，你的单色已经不满足了，还要有花色，就开始有很多的创意叠叠度。听说这中间还有一些是什么跟用蛋壳啊，或是菜的种子，对，豆腐呀有。豆腐也有，豆腐也有，哇！所以你们那天的时候如果是要用鸡蛋的话，那天就要用很多的蛋，对吗？对，就看我们是要用它的蛋壳，还是用它的蛋白，用不同的部位就有不同的效果呈现，这样。哇！所以也蛮快乐的啊，欣赏。是，你松亏水轻快喽，又是早些，吃错吃。欣赏进电影好像好可爱，都吃这个酒席，但那个酒席上面都蛋，黑猫。这得补充蛋白质，而且其实欣赏你这边还有个非常厉害专门的技法，螺钿是按钩，对不对？螺钿的话，就是我们说的用贝壳在漆器的表面，或者是这么说好，螺钿它分成厚贝跟薄贝。那其实像台湾早期，包括在新竹那一带有一个诚信的师傅，他们家早期就是在做那种厚贝的镶嵌。也是那种家具啊、神桌啊，甚至好像还有一座屏风在总统府在被收藏。对，哎，泰嘎，哎，真的大家没有讲，大家没有察觉，欣赏按有一共啊，就对屏风，对，龙潭一斗，龙潭什么，还有像现在我们家看到一个这个圆圆的这个，对，这个也是，这老师特别对。给我们，对，老师得奖的作品，老师得奖的作品好美哦。星光声乐收藏了3幅，哇哦，对，你看，而且老师刚才有讲神珠，对，也是珠宝盒，对，黑猫，所以其实它就是在不知不觉中，我们生活中都有，只是你没有去发现它，对，你没有去关注说哦，这个是一个漆工艺，对，那要推人家就很看懂多。有啊，以前的灯的呀，有没有？现在都流行那种北欧风的沙发，不过以前就是做那个木头给你嘛，家就有安尼镶嵌，然后那个背后都有那种镶嵌，就可能在把手啊，在你不经意的地方。我讲真的，我长大我还不识货，我想说，哎，这个会不会太老旧了？这个古老的，是不是换一下北欧的沙发，哪怕按有够？可是你压它胸宽的，哎，那多珍贵，对。它失传呢，而且以前用料都非常的扎实，是不是？而且是天然的漆树的青看，而且还回收。对啊，我现在突然很心疼，有吗？我说呀，太感，因为你跟我下下有按用给漆工艺跟东西，拜托，请好好珍惜，久就会古董了。对哈，用越久越讲哦，越来越漂亮。哇，今天我也是算是重新被教育了一番哈，对不对？而且以前妈妈好像出国就会买那种就黑色的像珠宝盒的东西，对，然后那个盒的盖上面就会有一些贝壳，对，哇，那种就是我们说的厚薄的螺钿。去做镶嵌的一个工艺的表现技法。那其实螺钿工艺在韩国的螺钿漆器就非常的有名。包括他现在应该很多有在看韩剧嘛。那它的桌面、它的盘子，甚至它后面的柜子都是。你看哇，你讲用漆面，大家用发现无？金展地哇，你那个这种东西其实很珍贵哈，不过还有留下来哦，还有嘛改精彩个故事，等下常来讲。东方一走的绕墙的七共一改信上来到这边跟大家分享而且很开心，昨天有劝都方英姐的都亚边同台的朋友，因为我在方英姐的身上看到一种开心的气氛，而且她呈现出来就是她整个人都很喜乐，你迪某，因为我就知道你学这个也给你带来很大的收获，对不对？他很爽哎。哦，变好上哎，心情要变好哎，耐心要变好哎，好冇？而且要唔单单要用饮，其实青豆给你就变成说也算是一种第二专长。你来当火锅，你也当火锅，哎，哦，高董家，高董家哦，日子过很快，因为你想想看这个
60道工序懂演呐，而且你会想要赶快看它成为你一个作品的优美。宫斗鸦片，台卡去敌，我们刚刚看到欣赏得奖的作品，超猛哇，很漂亮。方英姐压油哦，黑妹有一个作品连模也给片，对。被女儿带去美国了，黑吗？去加个诊所加个诊所有个 logo 来大家做一扎个呢。那是什么时候做的？2020年。你看这个就你做的，很漂亮。就这个真的就是一件我们说，方英姐从零到最后她可以自己做完一件作品，所以这就是大家不要把一个工艺真的它没有那么困难。你这就是花点时间，我们慢慢走，你还是可以自己完成一件很漂亮的。糟糕，我们刚刚吓到别人了。其实不用，方英姐，从头到尾都你一个人做完。你的例子哈，爱做的多，你阿妈做的多。而且你题目很卡从要给这独客制化，独一无二，对，某梯你长，好，所以姑就压叠那个女儿的诊所里面，对，我好想帮你拍手哦，谢谢，好棒。但像我觉得方英姐在接触气功，你说我们认识7年多以来嘛，其实就发现，我常常跟方英姐说，我们2个人的角色很妙。比如说，我是做这个工艺的人，但其实我不是使用的人。但方英姐她是从使用端回到创作，自己又变成艺术创作的这个路，很有趣。我知道我黑某爱用给那一些，黑工爱用给那一些，我肯定会跟方英姐共用。先从实物端，我要先做可以用的，对。然后我觉得真的，然后等到你技术 voyage， 你后 voyage， 你就会想有艺术品的创作，对不对？比如共沟的事情啊，就焖喜茶，喜茶要黑买东西，这一看就大家泡茶的时候挖那个茶叶茶，对。你看哦，我就说，其实家里也有一模一样，它就是竹子本身，就是本竹。对。可是你看它上了漆膏黑，整个质感就某用。然后我就感觉问醒长工老师这样真的可以用吗？可以，就是要用。然后醒长说就是要用啊，不是拿来看的。感觉问醒长工，那漆碗可以用吗？可以。那当然，在使用上，漆的东西跟我们在台湾比较常使用，可能是像陶瓷器，就会有一些使用上你要比较注意到比较多的不同点。比如说，你漆的东西你在使用它，就你一定不能摔。而且漆就是一个表面的涂装跟保护嘛。说其实漆膜，我们虽然说我们可能上了30-40层漆，可是当它剥落，你就会发现它的厚度可能1公分都不到。每一层漆这么薄，那当然你摔了它一定会破裂嘛。那你破裂之后，那胎体就容易受伤。那么回到使用端的时候，包括说，比如今天如果是碗或筷子，其实漆的表面非常的光滑，你不用担心说什么食物的汤汁啊、残渣会渗到里头，不会，它就只会在表面。所以你今天要清洗，其实你就是拿很柔软的布，甚至你直接挤一点点的清洁剂在手上，搓到起泡之后，表面摸一下。清水冲干净、擦干，其实这样就好了。你就会这样就好，你甚至也不要进烘碗机、洗碗机都不要。只是说，你台湾人的习惯，然后你生活的习惯，能不能就是你吃完之后会立刻把那个东西洗起来？甚至比如大家可能在家里习惯，然后你吃完饭，我们可能要收拾，大家会一个碗叠一个碗。可是漆器其实是不可以的，一定是单个去做移动跟清洁，大家使用的时间才会比较久。就是我用很久，我妈妈给他都爱安尼一次用下来。姑说你妈妈给他，因为你们家有7元，唔系，迄个家长，7元是按度后加过来也的，有卡就一个产业嘛，阿公留下来的。所以方英姐真的是。从小就跟漆很有缘分我从小，而且妈妈也要用安用给东西，家长也对。可是爱吃到不惯用你平常还是可以用你习惯的碗，但是有时候你心血来潮，你可以特别使用。我觉得那也是神范一种奉生，你说仪式感，对，没错，泡茶噶用个贴的用个装个给讲个点心我以前觉得那种传统的糖果盒就是很想要弄那种好像弄高级点。我现在突然觉得那个传统的七七糖果盒很好我现在要好好来用，它有价值，超嘛，对，还很高太高而记得，那其实是我们那种特色，对，超嘛，这就是我们传统跟咪西，对不对？回去赶快换那个旧的那个椅子，没有把它找出来，头摆没有那3年迄有这样的做呀漆器的糖果盒、花瓶啊，都有一个地方。但是后来外销，冇销哈，将柜下全部
输点的。哇，好可惜。3年嘿，3年成嘿，差不多40年前，还有中30年前。哦，不过真的我问一下欣赏哎，就是说现在就是。当然，你黑公希都往给呀百货公司，你当然可以买这些作品。不过，我们要从什么管道、什么地方得知？比如说怎么样，哪里可以学习啊？哪里还有一些东西可以看呐？或是一些抠场？对，我们要怎么去就搜寻漆工艺？其实目前我觉得这几年台湾的，比如工艺所，他们在推广这些工艺课程，其实有在。比如以前可能单独就是你一定要去他的官方网站，去看。那有时候你可能错过报名的时间，你就没有机会了。那这几年他们其实馆方在这种课程的推广上，有试着往更多的面向去走。那我相信可能慢慢的大家就是可能。能够从不同的管道再获取这些知识，那当然大部分目前就3C 产品那么的发达，那我们还是从网络上会比较好取得。那你说像你可以搜索像工艺园区工艺所草屯的那个工艺所，甚至你说你直接搜寻课程，那这时候课程你就这几年你说在漆艺的创作之外，其实还有另外一个比较特别，就是我们在修复工艺上的应用。那你可以直接在网络上面找，比如金扇或金继这2个名称，那其实你就会发现，几乎全台湾各地都有老师在开设这一类的课程。那他就是直接从陶瓷器的修复去切入。那我说来上我们课的学员很多。有些是陶艺家，有些是家里你自己收藏的陶瓷器破了，你想要延续它，那你就可以从这样子比较短期，比如说4堂课、6堂课的课程开始，你去修你生活中你有感情的，或者你会使用到的东西，慢慢的我相信，你可是对漆艺的课程的技法有更多的兴趣的话，其实这些老师或这些课程它都有很多的延伸的管道。我就会从金扇。可以是好的，专业是李如老师。因为金扇的要用得切啊。因为真嘅，因为我有个朋友哈，他有收集青豆杯子的，那是他的嗜好。可是他都给他摸，他说哇，整个柜子都是杯子。黑公给杯子或是什么到是壶嘴有一点点受伤要用那就是很珍贵的东西。可是你真的就会花钱，然后去请。师傅做修复，对，可能修复过后你会有一点点痕迹，不过你至少那个还是可以用的，对，超猛是它很珍贵的一个记忆啊，很珍贵的一个收藏品，哎呦，我跟你说，下摆修复还有哈，加出含开油，真嘅，我发动以为讲下摆修复大天发本爱，修复以后哈，有那个大师那个修复以后哈，卖价钱还较高，真嘅，因为修得很漂亮它等于是一个艺术品。超，真劲嘅，根本也有像个工艺欣赏、工艺漆艺术家欣赏，放一些了都鸦片。我觉得我们时间太短了，还有快问快答给问题，要是2分钟听听呢，我就问一题就好了，好不好？我太多了，我什么都想问呢。好，我问这个好了，欣赏黑工，你如果不做漆艺的话，你会想做什么？为什么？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应该这辈子就是要做漆啊。你做漆人，你做漆人。你看我就是做漆人就是这样。你们都天师，你说你以后不做电视，我不会别的，我只会做电视，就代表他会做这个。对，他就爱那个。回答真好，这一题我就不会问方英姐，对不对？方姐的兴趣非常的广泛。对，方姐问以后，这个看漆艺作品的第一眼，你会看到嘛？该铺分。然后看到夹个做个夹个亮度个漆那个哇，好专业回答哦，漆的亮度，哇，我没有想过，像我就一定看图案，你看这就是快要变成职人之。方姐的这个回答，她已经接触到我们说漆的本质，就是它不再是那种外在的装饰技法，而是会去看说这条漆的本质要怎么做最好的呈现，这样。好，我知道了。他一拜吼，大家黑公你去看漆给作品给时间，你就先看漆的亮度，先看重压给，我回到本质。像俺这种不懂的门外汉，就会先看它图案美不美，爱妙你。那当然，我就是相辅相成啦，对，都是很重要。对图案讲的法也是，也是懂这样的，赏心悦目啊。真的，哇，你看芳英姐真的很会供发呢。今日其实东方宇宙在绕墙欣赏，还有芳英姐来到两片，然后大家的分享漆的工艺。某少改台干唔低，也不知道现在原来我们
从农业社会都亚哈，其实身边拥有很多珍贵的东西，筹码哈，而且它也是一种可以用，又是一种艺术作品，筹码哈。哇，希望咧，你家乡亲朋友可能你今日家节目强荣弄来吼，还用强荣秀无费送给台。谢谢欣赏来到鸦片，师母芳英姐有机会接来来，谢谢，也同欢喜，也在节目哈，然后给也切来推广，但让本大家认识，嘿，就会按容易。好，听年下来绕墙，你家乡亲朋友强下来做论堂咧。绕墙大家來到福氣內裏嘅民俗慶祝，還有天日客家電視 YouTube 頻道，還有老兩個影片慶祝分享出去俾大家哦。